现在国民党正在进行议员的初选民调，但是呢，很难得有一个候选人是大家都对他有意见，那另外一个候选人竟然还有20几个立委，哇，站出来力挺，我这个阵仗可以参选总统了。为什么萧敬言初选民调都已经过了，赢了，最后还宣布不选了？到底国民党这一出大戏是在？不是、啊，因为后来有弄得有点难看的嘛，所以有人劝退他，就是他已经被停权了、啊，被停权还可以去参加初选。那是你们国民党的问题对啊，怪啊！你们国民党宣布停权在民调之前，可是还让他继续民调，那造成他民调赢了，然后还要自己退选。我跟你讲，他到底是演哪一招？他民调赢啊，原本就是预料之中啊，因为戏子版就蓝绿各半嘛。哦。然后我们的。议员的初选是没有排绿的，议员的初选是没有民进党的选项，所以民进党的人接到电话一定都讲萧敬言嘛，因为他长期不一定啊，大部分啊，因为他长期在绿媒攻击我们嘛。然后很多人都说他是国民党良心嘛，这理由也说不通啊。人家萧敬言他也有自己的想法，他觉得你们这些人的作为他看不下去，这样都不行吗？基本上，如果已经理念跟我们那种不一样了，然后需要去绿媒去攻击本党的话，其实他就加入民进党就好了。可是他也不是攻击，他如果希望国民党更好，难道他不能提出谏言吗？他不是希望国民党更好，你可以去看他的发言。而且听说就是立委桌上好像都摆了一份萧敬言的这个罪行状，把它整理的一本一本的。我先讲一下哈，萧敬言这个事情是这样，他本来好像应该是去年骂党中央被停权了3年，好，然后大家都不想理他嘛，因为他被停权了。结果忽然间莫名其妙，他居然又可以来参加我们议员的初选。那你这个很投机嘛？你等于是你去绿媒去消费国民党，去骂国民党，然后让得到绿的觉得你是国民党良心，然后你再回来参加初选，然后我们初选又没有排绿。可是照你这个说法，萧敬言他在初选的过程也有廖先祥，你们系指的立委力挺，然后赵少康还陪他扫街，然后郑丽文还说我们这个国民党绝对不会因为个人的言论而去开除他的党籍等等，或者是对他有什么？本来他得到很多人力挺，结果现在你跟徐巧芯站出来之后，风向忽然转变。你讲的都是一开始，对，就是大家不晓得他骂我们骂的那么凶。你觉得今天他可以引起20-30个立法委员那么讨厌他？所以我一个人有办法吗？就是因为他开地图炮，一直攻击我们嘛。那个时候有一个粉专叫做郑克爽嘛，把他在绿媒很多很荒唐的发言都剪出来，然后很多立委看到了，大家就觉得很生气啊，就觉得有这种同志何须敌人？所以萧敬言的案子其实。也就让大家外界会认为说，国民党你看不意外哦，只要是言论上他们不喜欢的，他们就给他。民进党一样啊。那所以你们国民党是不是制度有问题？我觉得有问题。如果说你认为他不应该参加初选，没有资格，然后他已经被停权，为什么还让他？对啊，所以我一直觉得有问题啊。然后让大家所以我那时候就说党中央有人在包庇他。所以你们觉得党中央也有问题？可是你们这样子会让大家就是噤若寒蝉呐。我今天如果讲一个什么国民党，不会哦，是不是就会被拿这个理由来去停权？就不能选举，他讲的很夸张，我觉得有党还是有纪律。如果骂党骂成这个样子，反正就不如离开。好啦，反正我相信大家也会就是自有公平啦，对于这件事情。